整个戴起来的感受啦，夜尿可能顶多就1次或者0次啊，觉得生活是回归正常的。因为年纪稍微比较大嘛，可能就后面肌肉或什么问题的松垮，然后我就先去找 solution， 就是除了呼吸器，还有就是网络上会有推荐类似牙套的东西，甚至手术的东西。那手术当然是最后不得已必要再说。我有个同事他有在戴这个呼吸器，初步了解后，我觉得其实使用上对我来说不是很方便啦，因为我也常在出差，我觉得戴牙套是比较容易清洁跟携带的方式，这样子也不用带这么重的仪器跑来跑去，所以我就先找牙医师，然后做牙套，先用这个着手这样子。当初的话，主要是夜尿变多，然后我跟我姐夫聊天还有同事聊天，他们觉得夜尿多应该就是睡觉的时候，其实你的身体像白天一样还在工作。那时候我就觉得是这样子嘛，我就有点半信半疑这样子。然后我是做电子业嘛，其实工作相对会比较忙碌一点，有时候工作忙完就是会比较累啦。那时候我就想说，会不会就是睡觉打呼的关系？那会不会有呼吸中止的问题？我就去网络上查资料嘛，发现打呼、呼吸中止跟夜尿好像有相对的关系。那我就在想说，我会不会有这个问题这样子？那后来我就找我工作地点比较近的，就找到许医师这边。所以我第一次打电话来，初步了解之后，那我就到现场来做咨询这样子。然后做完咨询之后，他们就想说，这个可能要比较科学，要做一个测试，所以他们就把相关的仪器让我带回家去做测试，再把仪器带过来，然后他们读取所谓的数据，然后就发现，我的确有呼吸中止这一类的问题。确定之后就评估，我适不适合做牙套？许医师发现说，我是适合的。好，那我也同意做一副牙套这样子。做完之后就去试戴做调整。许医师做完牙套以后，就让我带回去戴，然后我戴了1个礼拜之后，我又回来做相关的调整，调到一个生活上跟效果做一个 balance， 整个戴起来的感受啦，夜尿可能顶多就1次或者0次啊，觉得生活是回归正常了，精神比原来好。那处理事情的话，会觉得比较有效率这样子。